搭乘长荣航空飞往昆士兰，在大堡礁和热带鱼共舞，在皇后码头享受美食娱乐，在摩顿岛遇见野生海豚，还有天堂乡农庄、马术和牧羊表演、无尾熊抱抱、酒庄干杯，在昆士兰每一天都乐翻了。请洽昆士兰旅游专家五福、喜红、长范、永信、山富、尊荣、世邦旅行社。哟，周杰伦说要听妈妈的话。哎呦，阿母讲爱听老师的话。可是老师说，长大后要听老板的话。不管是谁，都要听医生的话。午安，欢迎收听今天的《听医生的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雅媛。我今天要跟大家谈一个很常见的问题，但是呢，很多人都不会为这个问题去就医，其实这是有危险性的哦，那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为大家邀请到真是这方面的权威专家了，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的现任理事长哦，同时也是呢桃园长庚医院睡眠中心的专科医师，林口长庚医院肺感染及免疫科的主任庄立邦庄医师到我们节目中来。庄医师好。主持人你好，各位听众、观众朋友，大家好。庄医师真是中气十足啊，这个肺活量特别好。对，胸腔科医师，胸腔科医生特别重视这个，对不对？没错，没错。你怎么保养你的肺活量？理论上，我们当然还是要注重，比如说戴口罩啦，我觉得这很重要。那尽量有空气污染的地方，尽量不要去。然后只要做适度的运动，那睡得好，我觉得睡得好，其实对肺活量也会有帮忙。什么运动最养肺啊？理论上大部分运动都可以哦，那扩胸啊、游泳啊、上肢的运动这些都会有帮助。好，我们现在就进入我们的主题，我们来讨论睡眠呼吸中止症啊。我先问一下，我其实很好奇，睡觉的时候打鼾是不是就代表我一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啊 ？OK， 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哦。就是打鼾跟呼吸中止症其实并不是完全相等。为什么会有打鼾？就是空气过一个管路，如果它中间有狭窄，它就震动，震动就打鼾。那如果再狭窄更多，就造成气流的影响，造成呼吸停掉，造成呼吸中止。所以大部分有阻塞型的呼吸中止症会打鼾，但是有打鼾不一定进展到呼吸中止。它可能是它的前期，或者是说它只有单纯的打鼾，没有严重到影响气流、影响到氧气，这样就没有到呼吸中止症的程度。所以有打鼾有机会有呼吸中止，但是有呼吸中止不一定会打鼾。大部分都会打鼾，但是有打鼾不一定就是呼吸中止。这个您刚刚既然讲到说有阻塞型，那是不是还有非阻塞型的？哎呀，主持人真是问得好啊！就是我们睡眠呼吸的疾患其实不止阻塞型，还有一个是中枢型，那还有一些其他更少见的。那中枢型的大部分是因为我们脑部不想呼吸。脑部不想呼吸，当然就有很多的可能的原因啦。比较常见就是脑部受损啊，比如说它有中风，或是说有出血，或是什么之类的。那还有一个就是比较常见的就是心脏功能很差的病人，他们也会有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可是心脏功能不好，不是很多人坐着睡吗？对，而且呢，他们会睡觉会停再打开，停再打开，停再睡。他们不是塞住，他们是不想呼吸。那不想呼吸的理由当然是跟他们的心脏功能有关系。他们传送讯号到脑部的时间太久了，那所以会造成他们相位上的差，就会大概停总长度大概30-40秒，但是中间会停大概10秒以上，再起来10秒以上再起来。问一下庄医生，我们这个1分钟，我们正常人应该要呼吸多少次 ？OK， 那怎么样是就是到了这个呼吸的次数太多或太少，然后会怎么样 ？OK， 好，这是一个好问题哦，就是我们正常你去量，我们没有做运动，因为呼吸会跟我们的生理会有关系。所以如果你今天是平静的，大概8次到10、12、14都是15次、16次，差不多这样。但是如果说他呼吸速率快，但临床上没有说什么样叫快啦，就是比这个人平常快。那我们一般都会定在20次、25次、30次，这种我们才叫快。那是不是所谓的快，就是像我们跑操场跑1圈出来这样，对，就开始用嘴巴吸气的那种？没错，这时候我们需要比较多的氧气来交换，那我们就会大力吸气。但是大力吸气这时候，因为我们吸气包括吸进来跟吐出来，那要平衡啊。如果有吸的进来吐不出来，我们越吸的量也会越少。所以有些肺部不好，就是比如说像慢阻肺的人，他们大口吸气吸了进去，但是吐不出来，那吐不出来，他们在肺部里面的容量就会越来越小，越来越小，所以造成运动耐受力的受限哦。
所以其实大口吸气也要看他吸的深浅，这些都会不太一样。哦，所以平常我们说养生要深呼吸，深呼吸是有道理的，是有道理的。好，那这个小朋友也会打鼾呢，像有的小孩子，这个爸妈都说，嘿，那困啊呢，哦，咕咕叫这样哈，睡到会打鼾的小朋友，难道他也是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群吗 ？OK， 这是一个好的问题哦。其实没错啦，就是小孩子打鼾呢，跟大人的其实还是会有一些不一样。但是小孩子打鼾，它也是一样，代表他的气流有阻塞。那小孩子打鼾大部分是跟他的构造会有关系，因为小孩子鼻子的问题吗？都有鼻子或是腺样体或是扁桃腺，因为他们还没有发育很好，所以他们的嘴巴空间相对来讲会比较小。所以，如果他的腺样体比较肥厚，或是扁桃腺比较大，它可能就容易造成阻塞。那这样鼻子不好，很多台湾人很多小孩子有过敏性鼻炎嘛，这也会造成气流的影响。所以小孩子打鼾，我觉得也蛮重要的，因为小孩子打鼾要不要治啊 ？OK， 要看他有没有呼吸中止症。那你怎么知道他有没有呼吸中止？可以标准的要做睡眠检查，就是在睡眠中心睡一个晚上。因为小孩子如果有呼吸中止症，其实它会影响。像大人比较多是白天嗜睡啊，精神不好，但小孩子会比较会造成他的一些发育或是学习能力上的问题，因为他没办法睡得很深，生长激素会比较不够。那白天的就是课业可能也会比较不好，然后长得也会比较瘦小一点。没错。好，那主任我就要问了啊，是，那我睡着了就表示我睡得很熟，我才会打鼾，我才会呼吸中止嘛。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我怎么知道说我这一夜睡下来我有没有呼吸中止？那所谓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中止多久算是睡眠呼吸中止 ？OK， 第一个就是说，大部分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不会知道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都是隔壁的人发现的吗 ？OK， 有可能就是说床伴啦，他会发现他打呼吸停掉，那这个就是高风险群。那第二就是说，比较常见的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白天的表现是白天想睡觉，白天精神不好，白天嗜睡，开车打盹啊，出车祸啊，这些都跟他有关系。所以如果你晚上打呼，白天容易嗜睡，这种就是高风险群嘛。那大部分人都不会知道，都是被太太压来或什么之类的。那怎么样要知道呢？第一个就是理论上也可以做一些筛检，然后或者做一些标准的检测哦，在医院做睡眠的检测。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到底阻塞多久，我们叫定义上的终止。我们目前是定义10秒，10秒，呼吸可以停10秒这样。对，所以就是如果现场或者怎样的来宾发现你先生呼吸打呼吸停掉，你可以开始算，超过10秒。那你就叫他应该要来医院，因为那个是我们定义标准呼吸停的一个次数的时间。10秒钟，我就很好奇，有时候我们这个听这个打鼾的声音是，它会很平稳哦，然后突然间，对，更一下，那是不是就代表他要呼吸停止了呢？不是，那是代表他呼吸起来，就是正常的打鼾，打，没事嘛，就很规律的声音嘛，对，很规律的那种，我们就比较不会担心。但是不规律的，就是打突然没声音，超过10秒，又突然一个很大声起来，那种我们就会担心，就是呼吸中止症。那为什么那个会很大声起来？就是因为他不可能一直不呼吸嘛，所以他身体就说你稍微醒来一下，就稍微醒来一下，他呼吸道打开，呼吸道打开那一瞬间就很大声的打呼起来，所以这一种的代表是有，所以打很大声之前那段时间是停掉的。我们有没有什么手环之类的工具可以垫着？就是说，一发现我没有呼吸了，他就垫我一下，把我垫起来呢？其实理论上有啦，国外有做这样的，他不只做手环，他可能有做一些，比如说枕头，它上面有 sensor 有感应器感应到，比如打呼，或者是说你是不是这个有一些什么呼吸中止的 sign， 它就动一下。让你翻一下身或者是床垫让你动一下，就是等于是说让你稍微醒来。那垫一下也是稍微醒来，国外也有类似这种，但是这个会不会影响睡眠其实可能会，就没办法睡得很深了。对，像有的时候你说这个枕边人在吵呼吸很大声的时候，吵得你睡不着的时候，你可能就推他一下，他就停几秒。对，好，那这个到底该不该推他这一下，会不会影响他的睡眠呢？理论上，如果可以让太太睡得好，推她一下，我们当然觉得好你就推没关系，就是用脚去踹她一下。为什么不要踹下床就可以了？对，为什么推她一下她会好？因为她醒了，她醒了，所以她呼吸道会打开，所以她就会呼吸会打开。但是因为这些病人很嗜睡，所以他会再睡着，
那睡着，你总不能每次都踹他，每次都踹他，你可能踹整个晚上的这样。所以大部分是可以啦，但是我觉得其实比较重要的还是应该要去检测，做适当的治疗，对，否则会担心不完。好，所以其实您刚才讲的就是说，我自己处于熟睡状态之下，我才会打鼾嘛。好，那现在重点是，所谓打鼾所谓睡眠呼吸中止，它的临床最明显的症状是在起床以后才发生，是不是？对，就是说最让人家知道，或是病人最有可能有感的，或是治疗之后最变好会有感觉的，都是白天的精神的状况，白天嗜睡啦，注意力不集中的一些，但是还有一些晚上的症状可能跟这个有关系啊，比如说像是夜尿，就是夜尿的意思就是，比如说我们为什么会夜尿，就是我们睡觉呼吸停掉的时候，它会缺氧，缺氧我们的抗力量激素就会分泌不够，那分泌不够了之后，我们就会想尿尿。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呼吸停掉的时候，有些人会稍微醒来一点，那稍微醒来一点，他没事做，可能就会去尿尿。所以，中年男性夜尿，因为呼吸中止症好发在中年男性肥胖，又夜尿，很多人都想说他是不是射物腺肿大？其实不一定是，只是说我既然都醒了，我就顺便去尿一下吧。对，这个有可能。那所以这样子，很多人治疗他呼吸中止症，他就睡得很平稳，中间就不会醒。不会缺氧，夜尿的情况就会变好，所以有一些相关的夜间的症状，可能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那您刚刚又讲到说，最危险就是男性嘛，肥胖嘛，那瘦子就不打呼了嘛？我看啊，不会，其实瘦子因为呼吸中止症，我们说呼吸道跟一些东西有关系。那为什么肥胖比较容易？因为肥胖它的组织会比较肥厚，呼吸道就会相对来讲比较狭窄，所以机会就增多。所以减重也可以使呼吸中止症好一些，但是不是所有的瘦子就一定不会打呼、不会呼吸中止症？这个跟构造有关系。构造有关的意思就是他可能下巴后缩啦，或者他扁桃腺比较大啦，或者是他悬雍垂比较长啦，或者是他舌头比较厚实。悬雍垂就那个小舌头比较长也会啊，对，也会，它会盖住后面的我们鼻咽后面的这个空间的。对，所以其实瘦子也会。跟构造、跟年龄、跟组织的松弛度都会有关系。好，跟过敏性鼻炎有没有关系？也会有关系。但是过敏性鼻炎呢，它鼻子会影响呼吸中止症，但是它不是绝对，不是全部。好，那到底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我要做什么样的睡眠检查？我又该怎么样的治疗？各位可以看到，我们今天现场临场还特别拜托庄主任帮我们带了这个现场的机器来哦，待会儿再告诉大家这个机器是做什么用的。你现在收听的是我们中广听医生的话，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是 I Care 爱健康，然后要记得帮我们按赞。听众朋友，你目前收听的是我们中广听医生的话，我今天现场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理事长同时也是呢长庚医院肺感染及免疫科的主任，当然也是睡眠中心的这个专家。如果听众朋友你今天有一些这个胸腔科可以为你解决的问题，像是气喘啊、肺气肿啊，或者是呢我们今天的主题睡眠呼吸中止症，待会儿45分以后都欢迎大家call in到我们节目现场，你也可以在我们的留言板提出你的问题我们再请我们今天的来宾庄立邦庄主任来回答主任，我们刚才其实那个听众问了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问题对，他说失眠跟睡眠呼吸中止症可能同时发生吗？可能，就是我们刚才说，大部分的呼吸中止症，它是嗜睡、秒睡可能对啊，他就睡得好，他才打呼啊，才对。但是有目前的研究，大概有30% 的左右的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其实是以失眠加上呼吸中止症，而且呢，失眠的人大概也将近有30%的人会合并呼吸中止症，所以并不是只有失眠或者只有呼吸中止症，有的会合并在一起。这个什么原因啊？为什么我都睡得这么熟了，我怎么还失眠呢？还是说我因为入睡花的时间太久了，所以我特累，所以我睡得特熟？对，就是我们失眠其实有几种形态，有入睡困难型，或是容易早起型，或是中间没有办法一直维持好的睡眠。那这一群有呼吸中止症跟失眠的人，他有可能会合并不同的失眠的形态。那比如说呼吸中止，他中间就断续，他就会醒来，就觉得睡得很不熟，然后睡得很容易醒，做很多做梦。这种的其实就会跟失眠会有关系。那合并有一些人他可能也交感神经也比较容易紧张，但是他可能也胖啊，或者说他一些构造上的问题，所以他就有可能这两个疾病都会存在。所以这两个疾病存在，其实就处理上比较困难，就会两个都要处理的。就是同时在睡眠中心都可以一次治了。
对，就是说理论上检查或是治疗，其实都可以在睡眠中心一并处理的。哎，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哦，是每天他如果有过一次，那是不是以后他每天都会？然后每个晚上他会停止几次？会不会有就醒不过来了？他真的就一路停到底了，他就致命了呢 ？OK， 这个是一个好问题哦。第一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我们有不同的严重程度分哦，我们会先看他每一个小时产生多少次呼吸的事件来看它的严重程度。有所谓呼吸事件就是停10秒，对，10秒以上。就是变浅或是停10秒以上，那每个小时睡着每个小时几次？有轻度、中度跟重度。轻度是5次以下，5次到15次。一个小时停5到15次，这还轻啊？对，15到30是中，30以上才是重啊。那所以这个会跟它有关。我们每天睡觉其实都不太一样。那上半夜、下半夜，或是我今天正躺侧睡，它对呼吸道的影响都不同，呼吸中的指数其实都有改变。但是如果你今天是重度的呼吸中止症，你可能今天睡、明天睡、后天睡都会差不了太多，都是重度或是如果你7、80中度的这个，对，那可能不会差太多。但是你比较轻的，有时候就可能你今天可能侧睡或是怎样，它可能就到正常次数就少了，对，它的差异就比较多，所以大部分做一次睡眠检查还是可以参考。而且参考的意思就是说，虽然你可能会觉得说我昨天那天做睡眠检查睡得很不好，但是我们还是有判断的准则或是参考的一个依据。哎，我到医院睡一晚上够吗？因为你知道很多人认床啊，到了医院这张床我睡不着，这很有可能啊。你们会不会给我吃个安眠药，然后让我睡来测验我的这个睡眠状况呢 ？OK 啊，这是很好的问题啊。第一个就是说，在大部分的病人做完睡眠检查来门诊看报告，都会说他那天睡得不好啊，什么什么之类。所以，我们这个睡眠检查有一个部分，我们要知道你有没有睡，因为我们刚才说呼吸中止症严重程度是看你有睡着。你怎么知道我有没有睡着 ？OK， 我们有看脑波，对，我们有贴脑波，所以标准的睡眠检查有做脑波，那就会知道你有没有睡着。我们会去把睡着当作分母，所以你有没有睡着，其实我们会校正。那第二就是说很多人会觉得说我在医院睡是不是可以吃安眠药或什么之类的？我们通常都会跟病人说，你本来怎么样做就怎么样做，本来有吃那天就吃，或者是不要因为我要今天做检查，我特意不吃，我特意早睡，我怎么不用？我们就要看你平常。你在我脑袋上贴这么多这个电极的话，我怎么睡得着呢？我连转身都不容易吧？OK， 如果真的是这样的担心这种，还有一种做法是可以在居家做。就是我们有一些比较简易型的居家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检测，它可以让病患把机器带回家，那带回家自己装上去，就像那种24小时心电图那样背着带着，类似，只是说它当然它的频道可能会比心电图多一点点，大概3-4个频道，那它不用贴头，所以还好。那带回家做当然就在家里睡嘛，那家里睡可能他就比较熟悉环境，但是居家的睡眠检测它有一些缺点啦，就是第一个它当然比较简易，所以对一些比较不是那么严重的、比较轻度的，它比较容易低估呼吸中止症的严重程度。但是如果很严重，居家做起来都很严重，我们就觉得应该是，所以担心的话也可以考虑用居家的睡眠检测。不过因为跟牵涉到健保的一些问题啦，目前居家睡眠检测你要自费了。对，目前还是要自费的。好，那其实就是严重程度的问题了啊。是。好，我先问一下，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会不会致命？会不会睡一晚上我就长睡不起了？然后呢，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这个呼吸一直在中断，会不会造成我的脑细胞就开始一直受损？然后将来会不会让我变成提早失智呢 ？OK， 第一个就是说会不会猝死它啊？理论上，有一些研究的他认为它会增加这个猝死的风险，但是大部分我们认为，就正常人可能还好，的意思就是我们通常要猝死，大部分还是心脏的关系突然心律不整或怎么之类的。那呼吸中止症跟心律不整这些会有关系，所以有些研究会认为这个会。如果你睡突然呼吸停掉，影响到你心脏乱跳，那有可能就会猝死，这样机会比较多。但是大部分的病人不会的意思就是它的保卫机制，它不会让你一直不呼吸。你们在临床上看过那个停一次超过10秒最长的人停了多久？我们其实有看过报告有看过大概30-40秒嘛，40几秒。我就憋气在游泳池里憋气，我可能30-40秒我都憋不到啊。因为那时候最低氧气浓度可以到40几。所以那你的血氧浓度就会一直掉了。对。
哦，那血氧浓度掉了，你不就伤脑了吗？对，所以为什么目前认为有一些呼吸中止症会造成失智或是什么之类的风险变多了？因为它会晚上会反复缺氧，对一些脑部它产生一些废物或者它清除废物的这个能力就会变得比较差，所以认为好像会增加一些失智的风险。那除了之外，它会影响血管。因为它缺氧造成血球跟血管的作用，所以血管也会造成血管性的失智的风险产生增加哦。所以有一些研究会这样认为啦。那我们目前也觉得哈，如果说真的有呼吸中止症，特别是说年纪比较大或者已经有一些这样子的症状的人哦，其实还是应该要去看看。年轻人会不会睡眠呼吸中止？年轻人其实也会，只是说年轻人的严重程度，就是如果就体型一样来讲，年轻人的严重稍微不会那么重。但是组织越松弛，年纪越大，体重越重，当然也会。所以老年人的比例会比较高。所以就是第一个，体重重的人风险高，然后年纪大的人风险高。好，那另外男生女生谁的风险高？高多少？这是一个好问题啊！男生风险真的比较高。为什么？好，就是男生女生脸的构造、头的构造应该一样吧 ？OK， 主要是几个了哈。第一个就是就比例来讲，停经以前的男生跟女生的比例，一些研究认为大概2:1，就是男生是2个，女生1个，那在台湾就夸张的差的比较多，因为台湾的女生比较不想，就说是比较不羞于启齿，就说我有打呼很严重，去看睡眠中心比较少。所以是你们不知道，不是说没有那个黑数，对不对？对，但是在美国的研究大概2:1，那为什么会这样？第一个就是说，荷尔蒙其实会有保护呼吸道的效果。荷尔蒙还连呼吸道都保护。对，女性荷尔蒙，所以在停经前它会保护呼吸道，所以让呼吸道比较不会塌陷。那第二个是荷尔蒙，就停经之后的女生哦，其实体重比较容易增加，因为跟体重有关。所以停经之后的研究就认为跟男生差不多比例会越来越接近。几乎到后来就1:1了。所以呢，你到了这个50-60岁以后，其实男生女生你的风险是一样的，对，只是男生会去看医生，女生不好意思去看医生，或是男生会被太太抓来看，女生不会被先生抓来看。好，幸好以后这个先生太太就手牵手一起去看一下睡眠门诊哦。好，待会儿呢，我们再回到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我今天邀请到的呢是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的理事长同时也是长庚医院的庄立邦庄医师，待会儿再回到听医生的话。听众朋友，欢迎你再回到我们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我今天邀请到的呢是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的理事长，同时呢是林口长庚医院肺感染跟免疫科的主任庄立邦庄医师跟我们讨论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跟高血压还有跟中风、心肌梗塞到底有多大的关系？OK， 这是目前认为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最相关的疾病，就是脑血管跟心血管的疾病。那大部分的证据其实都还蛮充分的它会增加高血压、心肌梗塞、中风、心律不整的机会。那增加的机会的比例，因为它是长期的，所以人家研究大概是10年或10年左右，可能会增加3倍左右的风险。那不过因为这些疾病其实都会跟体重或是跟一些生活习惯或者是跟其他的共病也有会有关系所以有时候没有办法，因为胖的人容易呼吸中止症所以胖的因素当然也很重要但是呼吸中止症本身其实就会让这些风险增加。是主任，你刚刚提到睡眠呼吸中止症跟夜尿有关系那很多男生就要问了，那跟性功能障碍有没有关系 ？OK， 这个也有关系其实也有关系也有关系因为有些研究认为它跟几个有关，因为我们刚才说它会影响血管嘛，所以有些勃起功能障碍其实就是跟血管受损会有关系。那当然还有一些，因为它可能我们说它会影响他的精神，影响他的脑部，那所以就会造成有一些会亲密感会消失或什么之类，这也会使得夫妻间的感情生活受到一些影响。所以治疗之后，有一些证据认为会使得这些性功能障碍变得比较好一些。好，那这个刚才讲了说睡眠呼吸中止症它有一个高危险群嘛那我想问一下，有没有可能是我鼻子构造的问题？我睡姿怎么样的睡姿，我比较不容易睡眠呼吸中止症？OK 就是鼻子第二，我们刚才说，它占呼吸中止症占一些角色，但是不是很多，它大概占可能10%或10%，才10%而已我一直以为鼻子是主力对，所以如果只开鼻子或让鼻子比较通常不会变好太多，好一些些。那鼻子为什么会影响？因为鼻子会影响气流气流比较
狭窄快速的时候，后面容易塌陷掉。您说的开鼻子是什么意思？是指那个有鼻息肉或者是鼻甲肥厚这种处理掉，对，就会改善一些。对，改善一点，对，改善不多。那主要改善呢？开刀的部分还是开后面阻塞的地方，像软腭、舌根、扁桃腺这几个地方是目前开刀的主流啊。开那个后面啊，那你开那个后面，那扁桃腺你还是可以摘掉了。难道我会为了打鼾睡眠呼吸中止割扁桃腺吗？会很多。如果扁桃腺大造成你阻塞的话，特别是在小孩子的开刀呼吸中止症，主要的目标就是开扁桃腺跟腺样体。但大人因为体型长大之后，扁桃腺当然也会一起处理，但是大人塞的地方很多是软腭跟舌根。软腭跟舌根，你这样你要把它修剪修掉一块啊？修掉一些，以前会修比较多啦，但是因为现在认为修太多还是会有一些副作用啦。什么样副作用？就是比如说我们如果是软腭，我们修很多的时候，他吃东西有些会往上呛，会呛到鼻腔，容易呛到哦。对，那声音当然你声带会受损吗？声带可能不会，但是你发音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啊，音调可能会改。那另外舌头后面其实有比较多的血管啦，所以开舌头后面的风险会大一些的。所以这样讲起来，其实手术不是第一线的选择，对不对？对，目前来讲，就美国睡眠医学会跟台湾我们学会自己制定的准则，第一线治疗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特别如果是中重度的话，是用呼吸器，就是这个，各位可以看一下，睡眠正压呼吸器、阳压呼吸器。这个叫阳压呼吸器，又叫正压呼吸器哦。那这个怎么使用啊 ？OK， 它主要的就是我们有机器，那这个机器插电就好，它不用接氧气。它的作用原理是它把空气收集，然后压缩，透过一个管路，透过一个界面。这管子很长比我们家洗衣机的管子还长。对，那为什么它要这么长？因为这个机器让你滚，是不是？让你在床上翻滚。一个是这样，另外一个是机器会有声音啦，所以你可以把它放远一点。这机器一定会有声音，一定会有噪音。对，但是马达声音还好，大部分的太太都会觉得你可听呼吸器的声音，也不要再听打呼的声音了。而且这个你知道，它是那种很规律的声音，对，就像你坐车的时候特别容易睡着，它反而是。对，其实可能有帮助。然后透过界面，透过一个，比如说像这个是鼻罩，它会打气，那把我们塞的地方把它撑开。我睡觉的时候我就带这么一个鼻子把它盖住。对，鼻子把它盖住。那透过鼻子打气呢，它让它这个本来塞的地方把它撑开来。它就是直接可以把你的这个鼻，那我感冒的话，我戴这个是不是也可以把就不要鼻塞了 ？OK， 有些人鼻塞或过敏性鼻炎戴了之后会变好。但是有些人戴了之后反而会让它容易塞，那因为它会有气流过，所以到目前学界还没有很清楚知道什么人戴了之后他鼻子会变好，什么人戴了之后鼻子会变差。但是我们有很多遇到呼吸中止症鼻子不好，戴了之后他就不用鼻子的药物。所以他顺便把过敏性鼻炎也帮你治了哦。对，我们这个画面好像停了哦，是不是啊？好，恢复正常了。是。好，所以这个东西，它如果说，那你不需要盖口吗？很多人是口呼吸耶。OK， 为什么会口呼吸？主要是我们如果软腭塞住，那你没办法从鼻子呼吸，你就只能张嘴巴呼吸，否则你不呼吸会死掉。那如果我们可以把这个打通，它可以正确的从鼻子吸气，嘴巴就不用开，嘴巴就不会干，就比较好。但是有些人如果真的习惯一定要嘴巴呼吸，我们也有比较大的面罩可以盖住嘴巴跟鼻子，就口鼻一起盖的，一起盖也有。也有这种就不会口干舌燥了，对不对？对，但是它比较大啦，比较大，有些人戴了之后，第二天早上起来你就多了一个印子，这样没错。但是大当然会相对来讲会可能比较不舒服一点啦，不过这看人，每个人的反应不同。做蒙面侠苏洛，反正晚上就是做一下这个东西。是。好，所以这个是要终身戴吗？大部分病人都会用一阵子啦，那有少数人可以不用。我有几个病人后来可以不用，但是他的状况是因为他变瘦很多。所以他基本上他只是一个物理的辅助嘛，所以他并不是治本的。治本的话，你还是得用手术的方法。对，它像是一个辅具好了，辅具就像我们戴眼镜嘛，我们戴眼镜会让近视变好，但戴眼镜会看得清楚，但近视不会变好。那你不戴眼镜，好像也不会死掉，但是就是你可能呼吸器就是戴的时候有效，你不戴暂时会有效，3-5天没用可能还好，
但是你1-2个礼拜不用的话，它的效果就会慢慢打回原形。你说这么大一个东西，我要出国旅行，我还要带着它，那也很累啊。而且就是它有没有一个加湿的功能，可以让你更湿润一点呢？有，很好哦。这里面其实是有加湿器啦。哦，里面还有加湿器。水盒就是从这里面装水。哦，对啊，所以大部分的现在的主流的机器都有加湿器。那加湿器它可以调整湿度，会让它如果干的时候，对，它可以自动调整，或者说是你自己手动调整。那至于说旅游怎么办呢？其实有小台的机器。好，待会儿呢，我们再来请教。这个没有健保给付吧？目前没有。好，拍谁哈？你要自己花钱买哈，而且5位数。我只讲5位数啊，5位是嘛？没错嘛，5位数。好，待会儿再回到我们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听众朋友，你现在收听的是我们中广听医生的话，我是主持人李雅媛。坐在我身边的呢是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的理事长哦，同时也是桃园长庚医院睡眠中心的专科医师，林口长庚医院肺感染跟免疫科的主任庄立邦庄医师哦。刚才那个听众朋友他问他母亲的，他很孝顺了，他说妈妈有去做检测，只说他打呼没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哦，这怎么治疗 ？OK， 第一个就是如果说他有做过睡眠检查，确认没有呼吸中止症，那当然我们就不用比如带呼吸器啊、开刀这些，就只打呼不带这个。对，只打呼要带当然也可以啦，但是杀鸡不用牛刀啦，其实不用。带了就不打呼，对不对？带了几乎都不会打呼了，它连呼吸中止都会变好，打呼几乎都会没有。但是通常我们不会因为打呼就叫你带呼吸器啦，这个，那只是说那个就要，如果它不是呼吸中止问题，那可能是失眠的问题。那失眠问题当然就有不同的治疗的方法，可以到神内去看一下。精神科、神经内科，不管是药物或非药物，现在有一些是非药物的方式啦，比如说用神经行为认知治疗，这样也可以帮忙哦。然后睡眠环境，对，这个都不一定真的一定要用药物啦。所以呼吁哦，如果说他有一些睡眠的问题，即使不是呼吸中止症，还是可以到睡眠中心，我们都有相关的科别可以来做处理。好，主任，我要发问了啊，很多人就是我打呼，但是我没有呼吸中止，像这位妈妈一样啊。是。那这种情况之下，我有什么器材？我不用割鸡焉用牛刀，我不用这么大的机器。那有没有便宜又好用，然后可以不要打呼、不要吵枕边人的这个工具呢？也有哈，就是说我们打呼。单纯打呼，或是比较轻度的3型的睡眠呼吸中止，我们可以考量另外2种处理方法。所以，我们刚才说开刀以外，那开刀当然有多种不同的方式哦。比如他把震动容易打呼的地方把它修整，或者是用一些方式让那个会震动的地方比较硬，比较让它可以打硬化剂吗？对，或是用雷射。可以用雷射，对，或是植入一些东西，让它比较不会震动。那这个是微创手术还是门诊手术，还是说我还是要住院处理？理论上要看，如果是雷射，可能就是门诊手术了。但是如果说有牵涉到呼吸道，或是有切或是植入东西，这种当然就会有它的风险，因为它怕开完之后会出血。塞住呼吸道，所以大部分这种会动到刀的手术，大部分还是要住院。会比较安全。那除了开刀之外，另外一个可以考量的是牙套啦，包括坊间的止鼾牙套，或者在医院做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牙套，它的原理就是睡觉时候咬的牙套，它让你下巴往前往外后倒，往前往外后倒，故意让你后倒啊？没错。那我天生后倒的人，我是不是就不会睡眠呼吸中止了？不一定，但是天生后倒的人可能就没有办法用这个止鼾牙这种牙套，因为它让你后倒，舌头往前拉。后面的空间比较大，就比较不会塞住。那我就要问了，我这个每天晚上带这个东西，像你看小孩子矫正牙齿都还要晚上带个固定器呢。是。那你现在把我撑成后倒了，那会不会我白天也后倒了？我从此以后就像李前总统一样，就是后倒了呢 ？OK 哈，不会，因为我们睡觉戴的时候，它就是我们这里其实有颞颌关节。第一个没办法撑太多，你撑太多顶多撑1公分，你撑太多这个会痛会不舒服，所以我们没办法撑很多，所以对比较严重的呼吸中止效果就不是那么好，因为它没办法撑很多。那第二个就是说，你撑太多，它反映的不是让你变成后倒，是会这个关节会受损啊，会发炎，颞颌关节炎这样。对，反而会让你不舒服哦。所以其实牙套它并不会让你变脸型啊，那你白天没有用完，白天不会呼吸中止啊，那反而是说。它的效果好不好啦？或者你牙齿的状况是不是可以做这个牙套？这个牙套要找谁？牙科医生。对，牙科医生。好，所以你去牙科医生说，我不是来看蛀牙的，我是来做止鼾牙套的。对，那是可以的。可以的，但是不是所有的牙科医师都有在做啦，就是很多是做比如说整形医美，它是
让它比较厚道嘛，或者什么这牙齿太薄弄进去。但是呼吸中止症牙套的原理是它让你厚道拉出来，所以有时候会有一些不是说冲突啦，你可能要特别跟他讲，你的目的是什么，需求是什么？那你这从嘴上加设这个牙套，那我可不可以从鼻子塞2管进去，然后就把这个呼吸道打通呢？OK， 比较困难一些哈。如果塞2管进去，你要鼻子也许可以通，但是你要塞到软腭，塞到舌根啊，那个很不舒服，就等于是一个口腔的一个管道，那它让它不要塌陷，这个就是病人可能会睡不着。好，所以那您说的治疗光打鼾的这个问题的话，就是我们可以戴牙套，可以戴个开小手术。开个小手术。好，那止鼾枕到底有没有用？现在很多那个寝具公司都在卖各式各样的止鼾枕，黑干5号。在某一部分是有效的哈，就是我们为什么侧睡？我们刚才回到我们说，什么睡姿比较不会嘛？哈，侧睡比较不会啦。那我在背后就像那个小 baby 垫的那种3角枕垫一个，就强迫自己侧睡。这是一个好的方式。以前治疗呼吸中止症没那么好的时候，他们就是在睡衣缝一个网球，后面缝一个网球，你就没办法躺平。那好难受，睡衣上缝一个网球。这个会跟我们呼吸道有关，因为我们的舌头软腭主要塞的地方，它都是这样上下动、前后动。那你躺平的时候，它重力就往后拉。那你侧睡，它就往侧边拉，就比较不会塞到后面的呼吸道。所以侧睡的原理是这样。但是如果比较严重、太严重的呼吸中止，它其实连侧睡它都没效，那就表示它很严重。所以侧睡会有帮助。侧睡枕的原理，它就是让你不要躺平了。它的枕头中间可能凸起来或什么之类，你就只能侧睡，所以也有帮助。但是对呼吸中止症，我们会觉得打呼的效果比较好啦。那对比较严重的呼吸中止症，效果可能没有想象中的这么有效。比较严重，你真的要寻求看看是用这样的机器，或者是直接手术来处理了。对。好，那这个要看睡眠呼吸中止症，我到哪一科？很多科都说有，耳鼻喉科也说有什么，那到底哪一科 ？OK， 其实理论上都可以了哈，就是。台湾睡眠医学学会其实它有一些认证的机构啦，那不管是医院的睡眠中心啊，或者是坊间的一些诊所也是有，对他们也是有。那其实我觉得都没问题哈，只是说大人们现在的观念，不管是耳鼻喉科、胸腔科、精神科、神经内科，他们也都有这样的概念，也都可以安排做相关的睡眠的检测。只是说，这个检查完之后，它的后续的治疗，当然可能就。不是每个诊所或是怎么之类不是每个诊所都可以戴牙套，或是不是每个诊所都可以戴呼吸器，或是不是每个诊所。所以到时候如果说他们没有办法有这些的时候，那可能还是要到一些比较大型一点、有规模的这个医院来处理了。没错。好，那这个我先问一下，像这种睡眠健检，有健保给付吗？还是都要自费？睡眠的检查吗？睡眠检查目前是有健保给付，但是你也要符合条件吧？那每个人都去做一次，那健保也吃不消啊。对，所以其实我们会 screen， 然后就是有需要的，或者我们会觉得说临床上是真的像的。那如果一些比较单纯，或是看起来单纯的失眠，我们可能不一定会让他去做睡眠检查因为毕竟他睡眠检查不一定找得到原因，而且他其实在那边也睡不好。但是怀疑呼吸中止症中重度以上或者什么之类，我们都还是会觉得应该是要安排。好，那我要准备开始回答听众朋友的问题了啊！听众朋友，我今天邀请到的呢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专家同时也是胸腔科的专家。本身呢对于这个气喘啊、肺气肿啊，或者是呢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都非常有研究的庄立邦庄主任待会儿呢我可以开放现场的 call in 专线是02-2501-6364，02-2501-6364，我欢迎听众朋友呢能够提出你的问题。好，我们准备呢开始接听听众朋友的电话另外呢，你在 YouTube 上的留言，我们待会儿也会来回复。不过因为现在马上要进广告时间了所以我先预告一下我们明天的来宾。明天我们将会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台北医学大学附设医院皮肤科的专家张怡菁张医师来跟我们谈皮肤息肉还有肉芽的问题如果说你有皮肤科方面的困扰，我都非常欢迎听众朋友呢明天中午12:05准时收听我们听医生
的话。现在开始开放现场口音专线02250163640225016364。我们今天跟大家讨论的话题是这个打呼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式哦。当然，听众朋友，你有这个困扰，你也可以在 YouTube 上留言也可以直接打电话到现场来请教。我们今天邀请到的长庚医院肺感染及免疫科的主任庄立邦庄主任好，我们先接一通电话好了。你好，请说。你好，主持人医生好。是长者入睡困难，利用腹式呼吸吐气缩小腹，横膈膜下降，副交感神经增加，这是什么功能啊？胸腔科。第二个问题，做好梦的时候会熟睡，做噩梦的时候会大叫，这是睡眠中止吗？好，就是利用腹式呼吸，其实它会让你的副交感神经这个功能会比较起来，那会比较容易入睡哦。所以它其实就有点像是放松的这样子一个训练的方式哦。所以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晚上睡觉的时候如果会有大叫不一定是呼吸中止症，可能有，但是有一些易睡症吧？对，叫类睡症，就是睡觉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奇怪的行为，那个也要去看睡眠专科相关的医师这样。是这个是需要治疗的是常常会喘，这是肺阻塞还是心脏瓣膜老化了呢？两者之间会有什么关联吗 ？OK， 喘的原因很多，肺部的问题、心脏的问题、肥胖肾脏、肝脏都会喘。那肺阻塞呢，当然要做肺功能的检测。肝脏也会喘，肝脏也会喘，就是肝脏如果它肝脏功能衰竭的时候，它容易有积水起来，也会喘。那另外一个心脏瓣膜、心脏功能不好，当然也会喘所以临床上有时候很难分辨，那所以还是要做检查会比较知道不管你是要做心脏的检查、做肺部的检查，其实可以一起处理。这个心肺功能跟不好的人，他是不是特别容易睡眠呼吸中止啊？就是我们刚才说心脏不好，其实会容易中枢型。那当然比较胖、水比较多，容易阻塞型。那心肺功能不好其实如果本来心肺功能不好，再加上呼吸中止症，它的风险就更高，死亡率就更大。那有一些临床上是呼吸中止症加慢阻肺，加在一起，它的一个死亡风险、心血管的疾病的影响就更多。在你们临床上看，发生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它这个阻塞型、中枢型各占了多少比例 ？OK， 大部分都是阻塞型大部分是有多大部分？可能90%以上都是阻塞型。所以绝大部分是因为阻塞型的。对那这个阻塞型我要怎么检查？我是阻塞型还是中枢型 ？OK， 要做睡眠检查。睡眠检查到底查什么东西啊 ？OK， 就睡眠检查就是让你在睡眠中心睡一个晚上。那睡觉的时候，它在你身上粘一些线，它会侦测几个部分。第一个看有没有睡着，说会有脑波。那第二个会它看说你心脏有没有心律不整，有没有乱跳。那比较重要，它会测氧气，测你的气流，看你呼吸有没有停掉。那另外一个，它在心脏胸部会绑一个带子，它会测你肚子跟胸部动的状况，来分辨你是阻塞型或是中枢型的呼吸。那是意思就是说，我看你有没有胸部起伏。对，就是如果正常的是这样，胸部、肚子一起动，但是如果你塞住的时候，你会一直想要呼吸，胸跟肚子就会乱动，就会逆理性的动。那所以这就会阻塞中枢型就是都很浅所以就不太一样。那我到底要在医院睡几个小时才算是我做完这一次健检了呢？你们通常都是安排病人几点去睡，睡到几点可以走 ？OK， 我们一般就林口长庚医院来讲啦，我们是大概10点开始睡，就9点多要来报到，然后10点开始睡，睡到隔天早上大概6点。那但是管早餐没有管他。不过就是每个人不太一样啦，有些人可能要早一点起床去工作，因为我们连其他时间都有在做，就是不是只有礼拜六、礼拜天。那工作其实你要早点出门，你就跟技师讲，早一点离开也没关系。有听众在问，他说我都打鼾，那是不是代表我睡得又深又熟又香呢？不是，打鼾呼吸中止，我们说呼吸中止，其实呼吸中止很多去做睡眠检查，有呼吸中止人，他的深睡期都很浅，因为他没办法熟睡，所以他可能睡，他以为深睡错，其实打鼾是让你睡得不好。白天嗜睡就是因为你睡得很浅，然后睡得很浅是因为你呼吸会停掉，会影响气流。好，我们开始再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电话。我们现场专线还是会持续打开。如果听众朋友有胸腔科的问题想要请教庄立邦庄医师，你可以拨打0225016364。你好，请说。喂，你好。我们在听，您请说。我想要请问一下，就是因为我先生就是有做过睡眠监测，然后他是有中度的呼吸中止症，但是医生那时候只叫他说，他就是一辈子都要运动。
都要运动没有什么解决，对，没有什么解决方案。中度不会啊，中度需要带这个吗？我们目前认为中重度以上的首选是带呼吸器，所以它其实可以考量带呼吸器。那呼吸器可以试用啊，可以租回去用用看有没有效，有没有效就带了之后它有没有变好。所以这可以用租的，不一定要买断嘛。对，先租是让你试用的概念，那里面有记忆卡，也可以知道你用了之后那个呼吸中的指数有没有降下来，本来中度用了有没有效于小于5，所以可以呼吸器。那除了呼吸器以外，中度的你带开刀或是戴牙套，有的也都会有效果，不过要评估，所以不是只有减重这一途啦，或是说你当然可以配合减重，先带呼吸器，等他比较体重好了之后就可以不带，这也是一种方式。医生叫他运动，那运动做什么运动可以让我的鼻子不要再打鼾，不要再睡眠呼吸中止呢 ？OK 啊。有一些人他会做口腔的运动啦，就是口腔的运动啊，我以为是真的要什么重量训练呢什么的。口腔的运动它会让组织好像会比较紧实哦，就是国外有一些研究，就是澳洲土著他们吹那个叫迪基里度，很长的一个，就是那个很长的那种号角那种的东西。然后他吹了之后训练了1个月，然后发现他呼吸中的指数会变好一些。哎，那个以前南非世足赛的时候，不是什么吹那个很尖锐的那个东西？对，但是这是等于训练你的口腔的肌肉，但是它有好，这是第一个，你不一定真的可以吹得起来，那可能要很大的力气啊。第二个就是你不吹的时候，它是不是又慢慢松弛啦？所以这种口腔的运动，目前认为对小孩子可能比较有帮忙，因为他们还在发育，但是对成年人的效果好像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好。吃安眠药对于会不会导致说你有睡眠呼吸中止啊？这是一个好问题哈。目前如果有一些部分的安眠药会造成呼吸中止症加剧啦，特别是一些镇静型的安眠药。很多是那个治疗那个抗忧郁剂那种，对，像什么赞安诺那种会吗？会吗？理论上他们会有一些，因为它会让肌肉比较松弛，所以呼吸道容易松弛，就容易呼吸中止产生的比较严重。所以如果可以尽量少吃安眠药，但是最好。但是如果真的要吃，有一些不一样类型的安眠药，比较新的安眠药，也就比较不会影响呼吸道，不会抑制呼吸，不会造成氧气掉下来，不会造成呼吸中止症比较严重，也有这样子的药，不过那些就是比较新，而且有些要自费嘛。好，今天呢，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就不再回答其他听众朋友的问题了啊。我们非常谢谢今天呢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的理事长，同时也是呢林口长庚医院的庄立邦庄主任到我们节目中来回答这么多听众朋友的问题，谢谢庄主任，谢谢主持人，谢谢听众，谢谢。好，不要忘了明天12点05分准时收听听医生的话，明天见喽，拜拜。